这是日本的 Tokyo Camp 的烽火台。Tokyo Camp 的劈柴神器，可以耶。据说去年呢，有一条全新的环乡公路才刚落成可以让这个中寮整个环乡更加便利哦。石龙宫这里很特别很多来这边参拜的信徒都会带着泡面来拜拜。哇，金碧辉煌，非常壮观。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风野去》。我是 Kevin 今天打算带各位到南投中寮这边去露营中寮这边呢，平常我们比较少过来因为中寮这边的营区相对比较少，比起隔壁的国姓乡海拔稍微低一点。那我们今天定的营地呢，是在中寮乡的潺潺生活露营区。走这个国道3号过来的话，刚好可以从南投休息站的便道下去向左转，继续沿南投服务区前进。封起来了。为什么封起来？去后面看，它有彩排5月31号到6月1号不能过，你看。傻眼！哇，他不让人家过呢。那你去走别的。5月31到6月1号，每逢年假都会封闭的状态所以刚南投服务区的便道封闭了，现在就是从南投市导到丰康超市，再导到露营区。去年因为环乡公路通车所以有一个环乡公路非常方便事实上，我们上个月已经先跑过一趟环乡公路其实我觉得环乡公路最适合骑乘机车来旅游。中寮这边海拔不算太高，那弯路也还蛮好跑的。那如果你有来中寮露营有比较多天的时间呢，其实可以跑一下周边的景点。哇哦，哇哦！行驶150公尺后向左转。这真的有路可以去起飞了。向左急转。这才叫欧洛德它真的是 off road。行驶600公尺后向右转。太厉害！这么小条路还这么满载，太夸张。目的地在你的右手边。那我们今天定的营地呢，是在中寮乡的潺潺生活露营区。从台中市区过来才一个小时的车程其实是非常近。潺潺生活露营区呢，这边整个营区整理的非常不错，它里面的营区呢，种植的植栽景观都整理的非常不错进来营区呢，就可以发现营地呢都是有站板的形式那每一区区隔的非常清楚再来就是它的营区植栽呢整理的非常漂亮。有一个好处是这边有那个遮雨棚那个桌子椅子呢，其实也都可以不用带那雨棚有一个桌子椅子就可以不用额外大天幕这是比较方便的方式那我们今天定的本来是 B 区但是因为3帐都有人订今天是因为是客满的状态所以营主问我们说要不要移到这个保留区这一区这一区这个位置呢有2帐这个是没有开放定位的等于说我们可以独享这个独立区的这个位置那就是这个站板是3.6乘3.6站板就是比较小一点我们今天带来是 Mountain Hike 这一个帐篷这个帐篷其实是3人帐，那我们今天多了1位所以我们打算让他来睡这个前庭所以我们带了2个行军床，前庭这边呢就睡之前的 Rampio 的行军床，加上它的蚊帐从错边，我抓错边了，好白痴从这边也可以用没关系。它那个帐篷摊开来，这样就好了。速搭帐西区的洗手间在这里，有台冰箱跟洗手台，洗手间2间都是木造的。
哦，这里有2间洗手间，2间浴室，啊，浴室也是木造的，有提供洗发乳跟沐浴乳、小便斗，啊，这里有灭火器，清香。哦，康哎。这是日本的 Tokyo Camp 的烽火台，从日本官网直送的、哦。然后这个不锈钢的质感非常的好。怎么装？我来试装看看。对，那个扣在这个地方。这是泰森兄妹的柴火，所以不需要劈啊。要试劈看看吗？看看。这个是新劈器 ，Tokyo Camp 的劈柴神器。这个劈柴神器质感很好，这有一个精心雕刻的字样。来，我劈柴哦，这劈柴神器，这个其实不用拍了，因为这个泰森兄妹这个已经是脚柴，不用拍。但是我来测试看看，哎，可以耶，哎，可以耶，你碎哦，再劈细一点，哎，可以耶，碎，它所以还是可以劈一下。哎，这样劈好劈多了哎！哦，这个劈了之后会不会落惨？应该不会。就是没有烟的。哦，嘿，蒜头遐大片哦。啊，你无试者？我无咸。无咸的这个当。你有拍一下主厨吗？这个是意大利市场，真的吗？香香。晚上来散步一下。A 区，哇，星空电影院，星空电影院。这个露营区呢，其实蛮建议哦，像我们搭的这个C 区啊，或者是 B 区哈，它是就是2个营位共用一个凉亭啊，所以变成其实蛮建议可以两帐来包一个区域啊，因为这样共用凉亭空间来讲，大家会比较自在一点啊，才不会跟人家共用。各位朋友，大家早。那真的在连假露营啊，就是妖魔鬼怪特别多啊，就是这样。那这边今天也是就是满帐的状态啊。昨天晚上呢，那个隔壁嬉闹到凌晨1、2点啊，每一区啊好像都是团露居多，到11、2点都还是非常的热闹，非常的嗨。那上面的话 ，D 区跟 A 区啊，事实上也是非常热闹，但是在这边就感觉还好，就是
音量就觉得还好，不是很大，只是隔壁西区就是会觉得讲话声音会很明显，有点困扰。昨天晚上温度大概23、24度啊，就是入夜之后就蛮凉的，早上起来是蛮舒服。虽然这边海拔不高啊，但是现在5月底6月份的季节还是蛮凉爽的，就是晚上跟那个清晨，但白天就真的会热啊。这边的青蛙叫声真的蛮大声的，还有蝉叫声。现在5月份6月份有很多的蝉叫声啊。这边过去就是露营区的入口这里啊，往上就是 A 区 B 区，然后往右就是刚刚下来那个地方就是往西区 D 区跟星球屋、森林小屋森林小屋就是小木屋啦。这个 A 区看起来这个是一样帐篷，应该是团露的我们原本定的就是 B 区这里就是那边现在空一格。B 区这里的草地很大活动空间2个凉亭就是可以给视障使用。西区共用一个洗手间跟浴室我们的是保留区这里有2帐用一个凉亭。我们这个位置就是车子就不能停帐边了，就是要从上面把装备搬下来。生活小屋露营区 D 区，这里有露营 VIP 区，就是免搭帐的吧，星球屋这里是 D 区，D 区这里树荫比较大，比较不会热。D 区的洗手间一样的，上来就是营本部生活小屋生活小屋应该是小木屋。要滑一点还是要熟一点？今天呢，我们想要来南投中寮乡这边。据说去年呢，有一条全新的环乡公路才刚落成可以让这个中寮的整个环乡更加便利乡公所斥巨资花了好多年才建造完成那我今天呢，整理了几个环乡的景点打算来这边走走，那带大家一起来中寮乡这边逛逛。这是我整理环线周边的景点。那我从进中寮第一个景点来开始跟各位介绍。我们现在来到这里是中寮的泡面土地公就是所谓的石龙宫。这里很特别很多来这边参拜的信徒都会带着泡面来拜拜。如果你过来这边参拜呢，也可以顺便在这边吃个泡面。这边的土地公呢，会保佑你身体健康升官发财，这是非常特殊的景象那今年呢，开始这个可以借土地公发财金的这个单位就是如果你想要来这边借发财金，也可以来这边跟土地公来求借发财金。点一炷香，朝11点钟方向，恭请土地公，向土地公说出你的姓名与地址，告诉土地公今天来向土地公求发财金，请土地公保佑阖家平安，事业顺利，发财金绕天公炉转3圈，放钱目100，在包包财会处可以保存，其他可来往银行投资方面。这边收藏环线的景点，有些是季节限定，有些需要事先预约。像这个粉红山丘麝橡木秘境是每年3月花季才有开放的景点，所以这次就没有进去造访。金龙山法华寺，哇，金碧辉煌，龙凤可以观赏拍照，请勿触摸及攀爬，请勿踩踏五彩云。哇，非常壮观。
在你的左手边。这里是天鹰岭观景台。因为龙凤瀑布的步道有点年久失修，沿途的路况真的不太好，然后最后没有全程走完步道。那今天影片呢就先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分享，记得开启小铃铛。那我们下次见，拜拜。